亲爱的，你再借我点钱呗，我急用。这是我最后的钱了。最后的钱？怎么可能？这么大家公司开着呢。我还有事，我先走了。真不知道该怎么告诉他，我破产了。亲爱的，那个好看呀，你给我拍个照吧。哎，你走啥？阿丁，你们怎么可以这样对我？你们怎么可以这样对我啊？一个是我最好的男朋友，一个是我最好的闺蜜，特别是你，我公司破产了，我把我所有的钱都给你了，我把我所有的钱都给你了，我把我所有的钱都给你了，把我所有的钱都给你了。人都怪我，不该沉默是沉默，该勇敢是软弱。我知道设计的，一定要帮我看好拉户型哦。哎，那是不是阿丁啊？哎，等一下，你干嘛？公司破产了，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我们可以一起度过的。这卡里有100万，原本想给我们首付一套房子，你拿去，不够我们在一起想办法。哟，这不前男友吗？哼，没想到跟我分手之后，你的品味越来越差了。不是，他是我。走了，姐。我的弟弟只有我能欺负表姐，哎，你们谁呀？哪来的叫花子啊？脏死了！表姐，我是阿丁啊。阿丁，还真是他们姐弟俩。哪儿来的穷亲戚啊？简直拉低我们的档次！赶紧让他们走！表姐，我们实在是走投无路了，可不可以放开，这里不属于你们，又土又穷。就是，做人要有自知之明。你看看你们，山鸡还想变凤凰呢，回村去吧。总有一天我会让你们高攀不起。不用装好，不用装好。哎，那谁呀？他是来面试的。这个人你好，我是……哎，你不是那个……这么快就不记得我啦，表姐夫。啊，原来是你呀！打扮的这么光鲜亮丽，还真当自己是城里人啦。你走吧，叫林经理来面我。你不配。丁总，这是您今天的日常。丁总，表妹。人要有自知之明，你这样的不配来我们公司。我可是你表姐夫。替我向表姐问好，慢走不送。喂，陈总，听说你们公司缺人，我推分解。